桥线。啊，边边很多无锅鱼可以钓了。又大又肥的阿虎啊，很快乐。你每一条都公斤级哦。还有红鲤鱼，啊，泰国鲤鱼。人钓点，那里很多鱼哦。下雨天的时候，那边也可以钓，拔低的鱼。
这条鲤鱼好像快嗝屁了，好吧，翕较水的，无相片我给你啦。这西哥隐隐的，哎呦，这个倒是真的还不错，这水质真的是有变好。凤凤寮啊，那我们下次可以来这边钓啊。那边的桥下，上去桥下，那边下面可以钓。